各位朋友，大家晚上好。那么，在 Facebook 的呢，你也可以看到我啦。所以我在这边又一次的跟大家在 Facebook 跟 Zoom 这里两个地方见面。所以我叫 Mike 哈，先自我介绍一下，叫 Mike。因为人数呢很多很多在进这来 ，OK。所以在 Facebook 朋友，你们进来的话，马上看到的话呢，哎，马上 like 一下啊 ，like 一下 ，like 一下呢，就有机会呢进入我们的 Zooming Podcast 这个 Lucky Draw 的啊，有10000块的 Lucky Draw 呢等着我们去抽 ，OK。然后呢，这个。like 了过怎么办 ？like 了过呢，你要去 share 啊，就是赞了过后你要去分享，懂得怎么赞吗？啊，在下面这边按一下那个 like 啊，按一下那个 like button， 然后这边呢就赞一下哈，啊，就分享一下 ，share 出去，中间 comment 一下什么？今天想 comment 什么？今天你要 comment 什么啊 ？I love 什么 ？I love Zero Plus，I love DC，I love DNG 都可以 ，OK？I love Dyna 都可以哈，你喜欢，主要呢是跟我们有关系的，你都可以 comment， 你 comment 的越多。那么又越多人能看到我们这个直播，看到我们这个平台，你 comment 的越多，我们就更多的机会呢看到你的名字出现了又出现哈、哦。所以呢，我们的这个幕后呢，他在做这个作曲名单，报名参加这个 Zoom Podcast 报名的时候呢，就更容易看到你的名字啊、哦。所以在 Zoom 这边的朋友也是一样，你们在 Zoom 这边呢就不用说啊去 like and share， 这里没有的 like and share 在 Zoom 里面，但是在 Zoom 里面到后面你要帮我们参加一个游戏，我们叫做 polling 的哈、哦，就有一个 poll 出来。然后各位呢有两个答案给大家的哈，这个答案呢就可以给大家去选择，很简单很简单的答案，你只要用你的手指头去读一下哈，那么就可以进入我们的 Zooming for Cash。OK， 好，那么如果第一次上来的朋友记得哈，今天是礼拜天，我们的真人真事真分享。其实如果你都知道说我们的这个 DNG Zoom 呢，一个礼拜有3天我们会做这个直播，然后呢。第一天是这个星期二，我们讲星期二呢是由马来文跟英文，由我的同事呢 Elisa 跟这个 Daniel 呢轮流的在这个 Facebook 跟 Zoom 跟大家见面。那 Daniel 他是负责这个英文版的，那么 Elisa 负责马来文版，所以 upcoming 呢就是下个星期二，今天礼拜嘛，星期二我们就有一场马来文的，所以你有一些马来朋友啊，或想听马来话的，那么就可以邀约他们进来哦。Meeting ID Facebook 一样的，没有改变到，无论什么语言 ，Meeting ID 是不会改变的。所以星期二晚上8:30约定了你，然后星期四呢，我们是以华语来进行，那么由我们的营养师呢 Angel 来进行这个做产品的这个分享。接下来的星期四呢，非常非常的关键哦，就是什么呢？就是我们的 Mangosteen 啊、哦，所以你上来这边呢，我预计哈、哦，我 forecast 大家应该都喝过 Mangosteen 的。如果你是我们的 member 的话，肯定家里面会有几盒的 Mangosteen， 可能大部分都是 Mangosteen。那么如果是新朋友，你一定也知道说你介绍你进来这个平台的朋友呢，一定是介绍你喝 Mangosteen 的大部分啊，通常啊，因为我们 DNG Worldwide 的 Hot Cake 啊，我们的 Hot Cake OK 最好卖的产品呢就是 Mangosteen OK， 所以呢我们见证有很多，等下你也可以听听一下我们的领袖上来做分享。所以每一个星期四呢，我们会安排我们的营养师 Angel 跟大家做不一样产品的这个分享 OK。 所以拜二马来文英文轮流啊，拜四产品，礼拜天呢，今晚这样子的呢，重头戏啦，就是超级星期天，我们说真人真事真分享，我们邀请到呢不同的伙伴啊、朋友嘉宾上来帮我们做客啊，做这个分享，那么由他们的角度他们的身份呢去跟大家分享一下他们怎么样看 DNG Worldwide 这个平台，那么他们看怎么看这个 Zero Plus 这个 DC 未来的潜在价值在哪里啊，为什么你的朋友会这么辛苦邀请你上来这边听我们的这个分享呢？那么每个礼拜天会有不一样的这个嘉宾呢上来帮我们做分享的，所以今天呢是由我们的 Grace Tai Miss Grace 来自新加坡的跟我们做分享。那么如果大家有收到我们的请柬的话 Flyer 的话呢，大家应该相当清楚 Miss Grace 她本身呢是来自这个 Accounting Background 的哈，本身拥有 ACCA， 那么也有这个 MBA 哈，那么最重要的她本身呢在这个经济不好的时候也被新加坡的这个市场哈裁员了2次，那么这2次他怎么样熬过来，那么他又怎么样选择了 DNG， 在 DNG 里面 full force， 那么他为什么以他的角度、哦、以他专业人士的角度怎么样去看这个 Zero Plus DC 等等，让专业人士来告诉你。如果这个11月你每一个礼拜天都有跟我们的话，我们特地的精心的安排呢，大家可以看到11月的第一个礼拜天由我们的 Miss Lina 就是我们的 ex-banker 上来给我们做分享，以他的角度去看 DC 跟 Zero Plus。第二个礼拜呢是由从美国留学回来的一位伙伴呢跟我们做分享，他也是读金融科的、哦、那么是 double degree， 也是这个 master of economics，
所以经济学家来跟我们分享，今天留到这个会计的 background 来跟我们做分享。所以每一期呢都有不一样的 background 专业人士帮我们来做分享，他们都是我们 full time 的这个我们说创业先锋。OK， 所以今年到十二月尾呢还有几个礼拜的时间，那么也希望各位呢每一个礼拜天啊抽出你的时间，我们来听听我们在这个平台上面的领袖啊、伙伴、嘉宾等等，用他们的角度跟我们分享。这个呢叫做真人真事真分享，由他们来说。那么我呢就负责每一期拜四跟礼拜天的这个主持。那么希望透过我的主持呢，让各位更了解我们公司的 background， 让我们的背景，还有我们的很独特的一个模式叫 Zero Plus， 我们的 DC Emo， 那么我们的 DC， 还有我们一点点的 marketing plan。后面呢，我就跟你们玩一些小游戏，比如说我们有一些 announcement 会跟大家宣布的。那么今天呢，大家留守哈、前面我就会给大家看了前面哈、前面我会给大家看一些呢，我们在外国发生什么事情。这两天啊、星期五吧，今天是礼拜天嘛，前两天在外国发生什么事情，又是什么国家呢？等一下记得哈、你要 screenshot 的你 screenshot，OK？、Okay? 那么新的照片刚刚中午我才收到，然后呢处理的那个照片过。几百张处理了过后呢，然后就整理一下，等一下呢会跟大家做分享的，非常棒的一个分享，好不好？所以呢，哎，我们呢就很快的马上进入这个分享，好不好？给我掌声一下，我们 practice 一下，好不好 ？practice 一下，看你会不会滑你手指头 ，OK？ 好，在 Zoom 的朋友呢，大家可以看到这个 link 哈、哦，我们的 Jeffrey 呢帮忙我们 share 出来的，在 chat room 里面，所以大家可以 copy 呢，抄这个 link 起来，然后发给你的朋友，他们一按呢就进去我们的 Facebook 的这个 live， 好不好？那么也通知你的朋友一下呢，去 like and share， 好不好 ？like and share comment， I love Michael Wong， 也不是不是 ，I love DNG， 有没有？开玩笑的啦，啊，主要呢你要多 comment， 又越多人会看到我们这个直播平台，好不好？好，那么接下来的一个半小时到十点左右呢，我要借用你的眼睛，借用你的耳朵，借用你的掌声，虽然你的掌声我听不到啊，但是你的诚意我感觉得到，怎么样感觉呢？就像我现在给你一个掌声啊，大家看到我的诚意有没有？啊？再给大家一个赞，哎呀，非常非常好，嗨，谢谢谢谢你们哈、哦，你们有给我反应，有给我们的嘉宾反应呢，他们会讲得越兴奋，有没有 ？OK， 但是因为时间的关系，所以呢，我们就每个嘉宾上来，我们就限制了他们的时间，没有办法。如果你想私底下听他们分享多一点的话呢，哎，去认识他们，好不好？去认识他们 ，OK， 好，那么这边呢，我马上就开始，因为人数也超过200了哈、哦。所以我们马上开始呢，今晚我们的分享会，来给我一个掌声好不好？你借助这个掌声呢，给来自全马各地的朋友哦，这边谢谢，欢迎我们来自北马的朋友阿拉斯塔、吉打、玻璃市、槟城啊、北海大三角，来自太平的啊巴里布大、过拉古绕，那么我们还有哪里？还有这个怡保的朋友、安顺的朋友哦，那么我们知道吉隆坡、雪兰莪州今天非常严重了哈、哦，所以希望各位呢，记住照顾自己的健康哈、哦，保持距离哈、哦、，CMC 不要乱跑。马六甲、芙蓉、哦、要照顾一下 Johor 新加坡好不好？那么我们东海岸的朋友古晋、米里、西部槟都路的朋友大家晚上好，还有远在沙巴的朋友、哦、希望大家安好 OK， 那么这边呢我先自我介绍一下，我叫 Mike， 那么 DNG Worldwide 的市场经理，那么在这边呢我就跟大家分享一下我们的公司背景好不好？那么有一些新的照片给大家看的、哦、大家请注意请留守啦 Right OK， 来我们看一下，好，希望各位呢可以看到我的 screen， 那么也希望今天呢我们没有卡机没有卡线啊。Zoom in forecast， 等一下我们会玩，不要紧张，到后面我们会玩哈、哦。那么还有七份，我们今晚呢会有七份的这个礼品呢，产品会送出去的，好不好？敬请期待 ，OK。好，全球独创的商业模式 ，DNG Zoom 线上会议，每个星期二、四跟礼拜天呢，在这里跟大家见面。我们再往下看 ，DNG Worldwide 呢，今天这个DNG Zoom 的主办当局，也就是我的公司啦哈。那么 DNG Worldwide 呢，在吉隆坡不中。哎，我又看到有人画我的 screen 了，来，我看一下，我要遮一下哈。好，给我点时间。OK， 我 setting 一下。好，那么呢，在吉隆坡不中那边呢，是我们的总部哦，在我们总部。那么在那边多久了呢？就是公司是十年了，你看到吗？2010年成立到现在，十年的公司都在那边，五层楼自己的 property， 我们自己的建筑物哦，自己的这个 building premise。那么我们的分行呢，在新加坡 One Commonwealth， 你一下了 MRT 呢，也是在那一边，也是自己的 premise。OK， 我们都是自己的建筑物来的啊。那么在这个店面里面呢，你可以看到我们有我们的行政楼哈，行政楼，我们的营运楼，那么我们有大厅、会议室等等。所以有机会去参观呢，我们无论欢迎大家去参观呢，做活动什么在那边都可以的。
Right? 那么 DMG Worldwide 呢，我们的总公司，我们的母公司啊，就是这个 DMG Group 奈纳集团。那么可以看到呢，我们奈纳集团是驻立在哪里呢？槟城北海的工业区、哦、那么在北海这一带呢，我们有七间的工厂在这边。第一家呢是从1981年成立的，叫做 Dynapharm 奈纳制药厂。那么 Dynapharm 呢主要是做西药的，然后85年我们成立的第二家呢是做传统草药，叫 Dynapharm Herbal。接下来96年我们有另外一间做这个保健品的，同一年呢我们也成立了 Dyna Cosmos， 专做美容产品啊、护肤品啊、这个家庭用品等等。2003年我们进军了新的领域，叫做农业领域 Agriculture。 那么在这边呢，我们生产了很多的这个叶面肥，卖到 全球去啊，很多国家，应该有20多个国家都有我们的这个叶面肥在那边。那么好消息是我们 DNG Worldwide 呢将会迎来这个我们这间工厂 Dyna Farm Lab Associate 最新的这个微生物良菌的这个化肥，等一下跟多做一点介绍。 OK， 2010年我们成立了 DNG Worldwide 这间公司了，所以今天你可以看到上面呢有很多不同的仪器，这个是生产线的一些照片给大家看的，还有我们工厂的一些外貌。然后呢我们在去年建好了这个新的工厂，那么现在在做这里面内部的这个装修。那么这个工厂呢也是在 Penang Science Park Zulu Batukawan 那一带、Tambun 那一带。那么各位可以看到这间工厂非常的壮观，非常大。如果你用 highway 呢，不管是你南下怡保或者北上槟城呢，都会经过这个地方，它在 highway 旁边而已。OK， 那么地方呢有两个足球场这么大，里面除了包含了自己的 office 啊、meeting room 等等呢，我们最特别的有一个meeting room 是很大的，一个 ballroom 可以装得下过千人的，所以到时候呢，我们就会有很多东西在里面看，很多人可以来这边拍照。问题是你要等我们全部弄好了啊，我们就给大家知道了几时可以过来啊。好，然后呢我们 Dynapharm 奈纳这个西药厂呢从1981年成立，那么各位可以看呢，这个40年来我们公司呢总共生产超过了400种的西药。那么这些西药呢400种呢都是在马来西亚这边生产，去到全球很多个国家。那么在这么多种的西药里面呢，我们投资超过了1亿，在哪里？在产品的研发，在它的临床试验，在它的准证等等。这个意义呢我们要花了很多不同的地方，因为我们在经营一个产品是需要费时费力费精神去的。然而呢我们最重要的400多种产品1亿的投资金进去里面，最重要的呢我们讲说它的过程呢我们非常非常讲究，等一下给大家看。1985年呢我们就开始另外一家工厂，叫做 Dynapharm Herbal。 那么这间工厂呢我们做了很多的中草药，包括一些真骨髓啊、西瓜霜啊、白凤丸啊、风油啊，你知道吗？红花油啊，那么等等啊，枇杷膏等等，包括一些我们懂的中草药，灵芝、冬虫草、首乌啊，我们都做。OK， 所以呢，很多人来到我们工厂，看到我们做的产品，就会哗然，哇，原来这个是你们做的，哇，我家一直来在用这，我都不知道。没关系啊，今天开始你知道这些老字号产品都是我们做的。OK， 那么我们自己有自己的研发团队，我们有自己的 R&D。那么你可以看到呢，我们工厂的这个生产线呢是属于比较全面性的生产线。我们的生产线包括了有这种 liquid 的啊 ，capsule tablet powder 的，还有这个 oil form 的 jelly 的啊，只要你讲得出的，我们都做得到。OK， 那么从 QC、R&D、QC 我们一手包办。在下面呢，你看到很多 ISO、ISO、CGMP、哈拉的 logo。那么这些产品呢，我们的生产线全部经过 KKM 马来西亚卫生部呢所批准和管制的啊，所以大家呢，绝对的非常欢迎跟放心的来使用我们的产品。 OK， 好，那么刚才我有讲到一半就是我们非常非常讲究呢这个产品的制造流程。 OK， 我们的 process 大家可以看到呢，我们从原料进来过后，我们就要拿原料去做 test， 证明这个原料里面没有 heavy metal， 那么证明这个原料里面要经过这个细菌的检测 microbe 的这个检测。好了过后呢，原料没问题的，我们进去第二步做这个 QC， 然后去生产，生产出来过后呢，我们要进行第三层的这个检验，包括溶解的检测，它多久可以在我们身体里面溶解，你身体可以吸收多少，里面有什么成分，全部都要把它写在 COA 上面啊，我们的一个报告，化验报告里面。过后呢，我们才拿来包装，过后再经过 QC， 再经过 MLT test， 然后呢，我们才出到市场的。所以各位，你吃的产品不要以为这么简单啊，我们非常讲究安全跟效果。OK， 所以呢，在这么多年来呢，我们的这个公司的产品呢都是一流的，我们都是可以去到国际的啊。所以今天你所听的或者你所喝的 Mangosteen， 其实不只是在马来西亚或者新加坡有，
全球很多个国家都有的啊。其实很多朋友没有来过工厂嘛，来过你就看过，你就知道说我们的产品去到全球哪一个国家。OK，好，最重要呢，虽然说我们的产品去了很多个地方，那么我们说做生意嘛，竞争是肯定有的，而且呢，这几年我们老是讲，什么行业呢都变得相当快。OK，那么你一定要有一个非常突出的或者独特的一个生意模式，怎么样去把我们的顾客锁住，甚至把 consumer 呢变成 prosumer，这个非常非常重要。因为我们一般呢，我们再看创销公司，无外是今天我介绍产品给你，你给我买，整个交易就完了。但是呢，我们2010年成立了 DNG Worldwide 过后，到2018年呢也是一样，传统的传销公司，对不对？然后2018年呢，我们的创办者 Mr. Perry Wei 呢，我们的老板啊，这样子讲比较好。我们老板他就有一个想法，怎么样把顾客留在我们的公司，怎么样 convert 我们的顾客变成我们的伙伴，这个是重点。OK，当顾客变伙伴过呢，我们的公司跟他呢就发生了关系，什么关系呢？就是一个伙伴的关系，对不对？那么我们就可以永久的保存这个关系下去。那么人多了，我们说人多好办事。整个生意、整个平台就这样子壮大起来，OK？这个跟我们以后要做的 DC 是非常有关系的啊。来，我们再看下去，Zero Plus 在2018年过后，所有人的袋子在我们公司、在我们的平台消费过呢，将会变得不一样。我们看一下哈，什么意思呢？Zero Plus 很简单的，一样的产品，你在其他平台呢，可能每个月你要消费一个500块，买一样的产品，每个月 repeat sales 就是一直重复的在消费这个产品。比如说柴米油盐，你一定要消费的。现在我们的家庭呢，每一户每一家呢，都一定有一些保健品的，你一定要消费的，美容产品、家庭用品、护肤品，这些你都要消费的。OK，我们就保守估计500块就好啊。如果人多的大家庭，这个数目会更大哦。但是如果在 DNG 的平台上面呢，你可以找到一样的这个产品，有没有？那么呢，每一个月不再是花费500块，因为你会越来越省。为什么呢？因为呢，我们说100%的利息奖励。当你在这个平台消费过后呢，我们就有这个 DC 奖励给你。这个 DC 呢有两种做法：一，你可以收住啊，等下我会跟你讲为什么要收住；二，你可以直接拿来用，在哪里呢？在我们的 DC Emo 里面用它啊。为什么你要用？一，你可以买到很好的价钱；二呢，你可以把你自己当成 prosumer 消费商啊。再来，你在买这个产品的同时呢，又再度的获得这个 DC 的奖励100%。源源不绝，DC 哪完在哪，哪完在哪，这个是一个 concept，有没有？那么通过这个 concept 呢，我们会保留我们的顾客，我们会制造更多的消费商出来啊。我们再往下看，DC Mall 里面呢，我们有不同的产品了。那么公司最新的产品呢，目前是这个叶绿素，是前2个礼拜呢我们才 launch，啊，一支呢在 market price 65块。那么我们说过，你只要在我们 DC Mall 里面购买的话呢，你可以用 member price 48块可以买到这支的叶绿素哦，48块。比市场上便宜至少25%左右，OK，这个就是我们的会员价的，很特别的会员价。那么这支 Chlorophyll 呢，它对消炎啊，会对这个消热啊、排毒啊，非常非常好的，OK，叶绿素绿色的，我们迟一些呢会有很多的这些资料出来给大家看。好，那么接下来我们会在 DC Mall 里面做 launching 的一个产品呢，就是我们 DNG Booster Grow A Plus，这一支是非常非常特别的新型的微生物肥料。那么它对于农友来说呢，是一个很大很大的一个好消息，因为大部分的这个肥料呢，我们说他们都没有微生物在里面。今天我们的工厂呢，做这个产品的工厂，在去年我们已经完全的 upgrade，我们有了很多架的 bioreactor 的这个机器，有了这个机器过后呢，我们可以自己生产培植这些良菌，再把这些良菌呢，跟我们整个很好的 formula 呢掺在一起。叫做 biofertilizer 啊，微生物的化肥。那么这个肥料下去过后呢，当然我们可以帮农友呢节省他们的成本，这个很重要。第二，提升他们的这个产量啊，提升产量，减少成本，这两个呢，农友听了很开心，对不对？第三，最重要的，因为有这个良菌的关系，我们在它的土地方面呢，它的土壤方面呢，可以帮到很多。怎么样帮法？那个我们迟一点再跟大家详情做介绍，好吗？所以大家呢，务必的。啊，开始注意一下身边有没有朋友呢？有这个农友的，或者自己有种植物有缘的，榴莲、稻米、黄梨、橡胶、rubber 哈、油棕啊，那么大家可以注意一下。其实菜呀、啊、什么都可以用的，水果什么都可以用啊。所以迟一些我们再给大家看更多的资料。好，然后呢，一年里面我们的 DC Emo 将会
一致的上架，上很多产品，包括呢一些饮料的、食品的米粉很快就来了，米粉、蓝藻大家会听过的这东西都会过来啊。好，那么什么是 DC？刚才你可以看到，在 DC Emo 里面有很多产品。那么这些产品，当你在购买的时候呢，我们就奖励你这个 DC，全名呢叫做 Dynachain。如果各位新朋友的话，或者说我们一般的我们的老朋友，DC 叫做 Dynachain，OK，限量发行的，这是全球11个 unit 而已，十一个。那么你的本事呢，就在最短的时间里面，你可以累计多少你就累计啊。那么怎么样买呢？没有得买，好不好？你只要能在消费跟制度里面呢，可以免费获取，我们是送的，OK？你有在消费，我们送你；你消费100块，我们100块送给你啊。那么在制度里面呢，我们也会获得配送的。这个等下呢，你可以跟你的上线跟你的 referrer 呢多了解。你可以在 DC Emo 里面直接用，因为你一用呢，它一块马上变2块，价值呢马上的双倍提升了，好不好？给你一个 example，来我们看一下 DC 对我们有什么好处？你可以保留。那么你可以拿来用，用的话呢，大家来看一下，你千万不要再当自己是 consumer，在 DNG Worldwide，在 DC Emo 这么好的平台上面呢，你如果再当自己是一般的消费者来这边花钱买东西的话，那个很浪费掉，因为这里有一个机会给大家呢，把自己称之为消费商 prosumer，因为 DNG 的这个 DC Emo 呢，是我们老板呢用心良苦想给大家一个 F to B 的 concept，factories to prosumer 的 concept，希望在座的各位呢可以听清楚他整个想法跟模式，怎样把你自己呢变成 prosumer，那么再创造一个赚钱的机会。我们看一下啊，比如说一个产品在市场上面它是卖130块的，这个产品我们有做，卖给市场，卖给别人，那么别人拿去卖的话就是130块。在 DC Emo 或者在我们的 DNG Worldwide 里面呢，DC Emo 里面你可以用到会员价100块来买，这边呢你便宜了几乎30%，然后30%。那么我们再看一下，如果今天你拿100块现金来买的话，可以吗？当然可以哦，当然可以，无论欢迎，对不对？但是我们给大家成为 prosumer 的这个机会呢，就是希望大家100块的产品，大家可以用50块来买，另外的一半的钱呢，你只要用公司送给你的 DC，它的25，就是它的一半的价值啊，一半的价钱拿来买这个产品，然后呢就可以体现出它 double 的 value。比如说哈，我再跟大家分享一次哈，100块的产品哦，市场卖着130的，我们这边会员价100块。你只要用50块来买，另外的50块呢，你只要用25%的 DC，也就是说25块的 DC 就可以买得到这个产品。重点是你买这个产品过后呢，公司再给回你100块这个 DC 的奖励。OK，所以它的优势在哪里？你听懂了吗？今天换句话讲，你就是用50块来买了一个价值130块的产品。也就是说，如果今天你把这个产品卖出去的话，50块卖130，这个数学应该很简单，就是你赚了80块。利润呢超过100%，OK，而且呢，你又可以换回来更多的这个 DC 奖励，这个是非常棒的一个模式。那么我们现在这个模式下面呢，它可以制造了很多的顾客转变成我们的创业者。那么创业者呢，在这边呢可以得到他完美的一个方案，他可以建立忠实的顾客群，他可以有跟顾客跟这个伙伴们呢建立长久的合作关系，团队呢可以稳定的成长。那么，因为有着健康的 ecosystem 的一个需求，demand 跟 supply，所以我们的 DC 呢将会越来越多人在用，越来越有价值。各位，这里呢给大家看一个东西哈，我们在全球超过100万个会员，这个是今年，OK，50个国家超过100万个会员在那边 existing 的已经有了在那边啊。那么在2023年呢，我们将会有150个国家以上超过1000万个会员在那边。都在等着我们的 DC，都会用我们 DC 呢去做采购，去做这个我们说收藏的，因为它有它的价值在那边。OK，我们再看一下，目前你可以看到全球各地有着我们公司的国家在哪里，这边很多名字了，我也没有念出来。如果你要知道的话，你可以 screenshot 一下。那么如果你要上网去 check 的话呢，你可以去 Google Dynafarm Africa、Dynafarm Philippines 印度尼西亚，很多你可以去 search 一下。我们全球各地呢，尤其在非洲，我们的版图非常的大。所以呢，各位，现在我们只是马来西亚跟新加坡呢，会送出这个 DC 给大家。那么希望大家这个 DC 呢，要把握得住，记得怎么样让 DC 变更多的 DC 啊，这个是重点。如果你听不明白的话，
那么等下听一听我们的 Agnes 帮我们做分享。好，那么接下来呢，有一些照片给大家看的，这个也就是一开始的时候呢，我跟大家讲的，今天有一个新东西给大家看。刚刚下午呢，我们才拿到这个最新的照片，今天是礼拜天，15号，刚刚的星期五13号呢，我们在肯雅Recognition and Car Giveaway 在那边呢做了一个表扬大会。往年呢，这种大会呢是上千人呢来参与的。今年大家可以看到，大家都在穿着口罩，有没有？红色的口罩，黑色的口罩，哈，那么很热情的，他们那边非常热情，不能够等哦。虽然没有像我们这边 CMCO 了，但是大家呢也是保持着那个，我们说会场也不会太多人，对不对？所以呢，大家保持着，你可以看到那种热情。那么在这边呢，主要给大家看什么？在全球各地其实都有活动在进行着。那么 DynaFarm 的这个精英领袖们呢，今天在肯雅那边拿了车，我们总共送出了5辆车。OK，那么大家可以看到呢，这边有一些 qualifier 拿着车的锁匙有没有？那么什么车呢？我们往下看一下，不一样的车，所以每个人喜欢的车不一样啊，所以非常 flexy。在那边他们发到车过呢，就跟我们大团队一个拍照，过那么照片呢，今天早上 send 了过来，然后就来得及整理了给大家看，所以各位可以看一下。记得的话，如果你记得的话哈，前一阵子我有 share 的是 Senegal 我们做 recognition 在7月份，Zambia 我们送物资有没有？那么也曾经有这个乌干达呢，我们送房子送车，所以每一个国家呢，他们的 anniversary 跟 recognition day 放在不一样的地方。啊，那么今年没有办法，很多国家呢在做着这个lockdown，所以呢，我们只有分开国家呢来进行这个活动。所以大家可以看到呢，那边是我们的当地领袖啦。那么大家可以看到我们 DynaFarm 的 logo 哦，那么这个就是我们 DynaFarm Kenya 的 recognition 跟 car giveaway。好，那么我们在这边呢也恭喜他，记住各位的掌声呢，我们恭喜我们的在肯雅远在肯雅的领袖们跟大家一样的在奋斗，那么拿到自己呢梦寐以求的这个车奖汽车奖励。OK，好，那么大家来看完那三张图案呢，我们来看一下哈，其实我们在 DNG 户外哈，DNG 有了一系列的大蓝图，那么这大蓝图里面呢，无论有没有你们的参与呢，当然我们都会照进行，但是有你的参与呢，会更加的荣幸，大家一起来。达成我们要做的东西。2018年呢，我们推出了这个 Zero Plus，我们推出了这个 DC。2019年，我们建造了新厂房。OK，刚才大家看到照片了。今年我们开始呢，upload 了这个 DCE Mall 线上购物。OK，所以大家可以看到 DCE Mall 里面呢就开始体现出你2018年开始收藏的那个 DC。所以在2021年，明年呢，我们开始会 launch 我们自己的内部交易平台，让大家的 DC 呢可以在一个 platform 里面呢自由的去做交易。2022年，我们会在美国呢上市啊，在美国上市，主要将大家手上的 DC 在2023年上去，真正我们说这个 cryptocurrency 的国际平台上面去上市。那么到时候啊，相信各位的 DC 在手上的呢，它不只是倍增，它会是一个暴增的。那么一样的 DC 的 value 在哪里？它的潜在价值呢？等下会由我们的 Grace 跟大家做一个分享，以一个会计的一个出发点来一个角度来看一下，OK。那么当然，除了我们有很多不一样的这个刚才的东西给大家看，有没有？有公司背景，那么有这个模式啊，有外国的一些照片。最重要的哈，我们讲回来，DNG Worldwide 我们的10大奖金，包括 Sponsor Bonus、Pairing Bonus、Infinity Matching Bonus、Keying Bonus、Traveling Bonus，有没有？那么再加上 Hall of Fame、Director Bonus 这10种的奖金呢，让各位可以。无论你今天是新人，或者是旧朋友，或者可能做了半年、一年的，你还没有完全了解完，对不对？因为你是 part time 的，没关系，趁现在 CMCU 的时间呢，我们去了解一下。因为呢，如果1、2、3、4这4个花红呢，4个奖金，大家可以看好它，去了解它的话，这边你的收入将会超过6位数、7位数，没问题的。OK，那么你要旅游的，我们有旅游的；你要常年累计的，我们有；你要什么，我们这边都有。OK。最重要的，我们这个10大奖金呢，可以造就了很多领袖，which is 可以看到他们的收入，也可以看到吃得到的哈，这样子讲。好，那么各位看一下，这里呢有两个花红，主要有两个花红，一个是 Monthly Bonus，一个是 DC Wallet 我们会换名字，OK。那么我们看一下这个 DC Wallet 呢，就是我们刚才讲的，就是 DC 呢每一天呢，我们会累计到这个 DC 有增无减的。那么主要呢在自己消费。或者是说，在这个制度里面的公司会配送的。那么我们看一下 Monthly Bonus 这些数目呢，你要乘以4哦。如果在马来西亚的话，你要乘以4。比如说这个19,336，
那么这边的话，你城市都接近80千了，8万的一个收入哦，所以这边你可以看到都是超过5位数的收入的伙伴们的这个收入。OK，you get what you see，这个是我一路来强调的，我们的制度里面呢，大家看到吃得到的，我们有很多领袖呢超过6位数的收入哦，那么在短短的10天里面呢，造就了超过6位数的收入的也很多。那么今天呢，也难得的我们邀请了其中一位，那么我们的 Miss Grace 呢出来跟我们做分享的啊，上来做分享。其实如果你还熟悉的话，哈，Miss Grace 有上来过我们的分享好几次了的。那么在这边呢，我也跟她在其他地方有做过配合。那么刚刚在10月尾，她也曾经上来过我们英文课的这个分享会。OK，那么今天会由这个华语版本的来给她来跟大家做一个分享。那么最主要呢，她拥有超过20年的 accounting experience，她也有 ACCA 跟 MBA 这些专业认证，非常非常专业人士哈。但是今天呢，他为什么会选择 DNG 国外？DNG 国外又怎么样改变了他？把握机会，勇往直前哦！今天他会跟2个礼拜前有些不一样，因为今天他带来了一些新的他的朋友的见证，跟大家分享的。在这里呢，我想借用大家的掌声，那么把接下来的半个小时，我们交给我们的 Grace 给我们做分享，好吗？来，大家给他一个掌声一下哈。嗨，Hello，大家好。Grace 来分享，OK，好，所以 Grace 刚才我的分享呢，应该跟每一次都一样，大家都了解我们的公司背景。那么主要呢，有一些朋友也见过你，那有一些是第一次见到你哈。所以今天呢，希望各位我们给 Grace 个掌声。然后呢，这个半个小时，Grace you，你来跟大家分享一下你准备来的一些资料啊，谢谢你。好，谢谢 Michael。OK，大家好。我是 Grace，来自新加坡。你们今天有没有看到我的我有不同哈、啊？为什么我这样说？你们有没有看到我的不同在哪里啦？等一下我再跟你说，我觉得我看到什么不一样啦？我自己认为啦，不过不知道你们可以看得出吗？OK，你们可以打在chat 里面，然后可能可以给我知道你们看到有什么不同。我今天。我今天就开始分享我的就是 DNG 的旅途啦。我认识 DNG 其实是通过我的朋友就是 Brother Lam 跟燕平他们其实都是我的，他们是我的旅游的伴侣啦。因为以前我们参加一些活动，然后就常常会去旅行。那么有一次就是在我们去中国，懂中国哈、哦，真的是哇，也真的是很不容易的一个旅程呐、啊。就是因为去到中国的一些偏远地区，然后我就在那里就开始发热气啊，然后咳嗽，然后我的嘴就开始裂。那么就这么这对夫妇哦，真的是很经济和三足，在他们的旅行包，你可以想象吗？去中国还要带着三足，而且不是一盒，可能还带两盒，所以他们就开始介绍我这个三足水，然后我就 OK，我是一个非常喜欢用保健品的人呐、啊，因为我曾经用过很多其他的牌子的保健品，然后都得到很好的效果。所以我知道，保健品的就是它的品质，哈，跟它的优势，我会很在选择方面，我会非常的计较的。所以当他们告诉我有三组水，我就很好奇，我从来没有听过三组水的。然后，他们还带来一整盒，然后我就说 OK，就卖给我那盒，因为我真的很辛苦，要长途跋涉在中国坐那个旅行巴士，然后又要又是就是可能喝的水不够啊，这样子，然后我就喝了那个山竹，就算短短的2、3天之内，我的整个咳嗽都好了。所以从那时开始，我就很就是很喜欢这个山竹水。再加上呢，就是我也看到了我的就是他们的转变，他们是因为我们常常出国旅行的，然后就。我知道他们的在旅行的之前在用 DNG 之前的样子，跟他们分享的样子，我真的是差强人意，真的是差了很多，差别很多咯，就是改变得非常大，所以我就开始
进入 DNG 就是因为看到他们的转变，也因为他们也分享了非常多的一些用 DNG 产品的见证啦，然后也让我开始非常的好奇，然后我就开始用在自己身上，所以我都是以消费者的角度来参加这个会员的。从来没有想过说要去分享啦，因为本身就是有一个很稳定的会计的那个行业，然后也就是因为这样我就开始读了读 MBA。 所以为什么要读 MBA， 就是因为我要在这个corporate ladder， 就是继续的看我可以爬得多高。可是没想到就是说在三年前就是才就是说公司的一些状况，然后开始新加坡就有很多开始裁员的活动，然后就影响，所以我是觉得我蛮欣慰的。其实我反而觉得我很开心哦，因为让我能够说，因为在打工的时候根本是，尤其是会计师哦，是根本是没有私人时间的哦，然后也做到很迟，所以你可以想象哦，以前还没有区块链的时候哦，那个数字哦，那个点数哦，可能才到两个点啊。我们都已经做到三更半夜没天没夜了，然后你可以想象吗？如果区块链的那个数字进来，他们是收到点八的八个数字在后面的， 我真的不能够想象，如果我继续在这一行的话，我要处理的数字不再是那两个点数，而是要八个点数在后面，我觉得是蛮辛苦的。所以我是觉得有时候虽然说可能就离开了这个工作岗位，不过可是对我来讲我倒觉得很庆幸，然后也非常庆幸的就是我可以就是接触到 DNG 产品来看到我自己的转变。稍等一下，Michael 有收到那个 slide 吗？看一下。 OK 现在收。不好意思。 OK 好因为我自己我可能我没有看得很清楚。OK 有吗？看到吗？看到了。对，所以我在2017年呢，我也不是，就是说我不是很冲，我不会冲动的。但当我在选产品之后，对，好吃 OK 我就自己饮用，然后可是我主要就是说我还是会去研究那个公司，因为对于吃方面的东西我是很讲究，尤其是保健品啦，因为大家都说哎呀价格都好贵啊。对啊，大家一般上消费者都会觉得保健品是非常昂贵，所以一定要做一些 research 的，一定要看说到底他们贵在哪里，是值得还那个价格的嘛。所以身为一个会计师，我都会很 particular 啦，说你要给我这样的value， then 你要定这样的价格，你一定要有一个 certain value 啦，一个回馈给就是消费者的一个 value。 所以我就去有这个机会呢，上了排毒课，就是上了 Misang 的排毒课之后，我就飞到了 Penang， 然后就马上去看了工厂，就是现任的工厂。所以真的是让我看到很惊讶，我从来没有看过一个直销公司是真正是厂的哦。虽然碰到以前参加过很多啦，也有可能有些是真的是有厂，不过没有像这个大规模，真的没有，我本身是没有碰过。而且他们是40年的历史，所以一个公司如果可以超过十年， 我可以跟你说 是很稳定的。然后他们在进了他们的 sample room 看到这么多的西药跟中药，真的也是让我真的很惊讶啦，就是原来市面上的这些我们所常常用到的药物其实就是来自一个这样的一个厂，而且是 CGMP。我要强调就是 CGMP， 这个 CGMP 是非常重要的。在一个就是说厂里头，之前我从之前的公司，就是一些直销公司了解到了 CGMP 是一个非常高的规格，在每一个国家，不是可能在一个生产的就是有药业公司的厂家在一个国家里头不会很多家的，可能不超过10家。我没有那个数据，不过
我知道是不简单的，所以很多市面上，所以我就会开始在买保健品，在我从来不会买 retail 的，不会的，因为我看到那个标签 GMP 或者没有 CGMP， 那就算了，放一边去，因为就知道根本就是比较没有那个规格啦，没有那么高的啊，所以我很少去买 retail side 的那个保健品。然后所以我认为保健很重要，不管是对于自己啦，我觉得就是照顾身边的家人还有朋友，还有也是社会，就好像我们现在进入这个宽病哦，如果我们能够提高自己的免疫系统，其实也是对社会一个责任哦，这样不会就是说感染到病毒，也不会就是有机会去传播这个病毒。所以我真的山竹水是今年当宽病一发生之后，我开始才比较积极的去分享给身边的朋友啦。因为在之前我其实都在尝试，就是说再看一下到底这个产品给我带来多少的好处。那么真正开始用这个产品在身上是2019年，然后开始看到逆龄的效果，真的是逆龄的，因为本身就是用了很多种不同保健品，当然到一定程度我的体质是有一定的免疫系统，不过我知道还没有到那个标准，所以当我用了DNG 的产品在这3年来用了之后，我真的看到有进步。不过真正的大转变是在2019年，当我真正很认真的去做排毒用山竹啦，而且是有一个剂量的啦，好，我们是有一个剂量去用它的，然后真的看到那个转变，所以我的瘦身的过程你们也可以看到就是非常的明显。而且当你到一个我的感受就是我的体验就是当你到一个程度之后，你再继续用它它真的是会进入逆龄的那个效果的，所以是有一个方程式的啦。 OK， 所以我真的是非常开心，然后我也因为这个产品我就是帮到我的妈妈就是恢复到健康，所以这个是我也是非常感恩公司有这样的好的产品。然后我也是很惊讶，就是新加坡啦马来西亚很多人其实没有听过 DNG， 就是可是我常常去线下的课程，以前还没有宽病之前，我看到就是好多很 loyal 的 customer， 就是在那边都从开始到现在他们都在用那个产品，所以这些都是我非常感恩他们也跟我分享就是产品的好处了所以从他们的口中我就去试用，然后我自己也看到那个效果好像比如虽然我们常常讲那个八大产品其实那些现在在 DCE More 看到的那些产品比如说维他命 C 啊 Calcium 啊，那些真的是真的是很不一般的啦真的是没有办法跟外面的比较的，所以你要尝试了你才会真正体验。所以我真的是很欢迎你们大家不管你们现在是可能是新刚刚介绍进来或者是不了解的，你们一定要开始，你们开始去 DCE More用你们的朋友的 link 去赶快去 sign up， 然后去 DCE Mall 去买 vitamin C， 去买 calcium， 还有一个产品我要特别介绍就是 super fiber， OK， 把你的肠胃清理得干干净净，那么你的营养就能够更好的吸收，所以这些都是比较廉价然后而且是非常非常好的产品，去用你们的 e Mall 的朋友 e Mall 的 link 去 sign up， OK， 因为什么现在公司在送 DC， 你知道吗？什么是 DC？ 不了解，找你的朋友 ，OK， 或者拿更多的资料啦，就是了解为什么我们是所谓的越花越有钱哦 ，OK， 所以OK，before 我再 move on to DC 啦，其实有一个事情就是要跟你们讲的，就是说，因为我没有去做 corporate work 了之后，我现在是在做家庭主妇。然后我也发现就是家庭主妇的命运也是很糟糕的，为什么？也是很无奈。虽然说做工的时候很多需要没有时间陪孩子啦 ，OK， 现在有时间陪孩子，现在的无奈是什么？我觉得我发现我很多
在朝着我来，那些是怎样的毒素嘞？就是啊，我要洗厕所哈 ，OK， 洗厕所了，你知道用那些防腐那些不是、啊、不是防腐剂，是那些清洁剂啊，哇，我吸进去那些哈、哦，我真的是可以，真的很感同身受啊。做家庭主妇真的是很不简单啊，然后洗厕所啦，然后要去闻那些清洁剂的味道，然后哈、啊、还要去清理马桶啊，还要去洗碗啊，哈，这些毒素哈、哦，就是我发现哇，我才很感恩哦，就是说好像我妈妈就是啊、哦，每天给我煮饭呐、啊，然后哈、啊。为什么他会生病？所以、哦、我真的是、哦、给他吃很多 DNG 产品，然后现在的他、哦、真的是很大的转变哦，因为他以前是、在工作的时候就是整天吸入那些油烟的炸肉嘛，然后 就吸入很多油烟，然后过后就是说病了很严重，所以我参加 DNG 之后 我给他吃很多很多，现在哦我们完全根本就是不太，我们 不怕病毒啦，老实说，所以我们也懂得怎么样去运用这个产品来保持我们的体格咯啊，还有免疫啊，所以这个是我和我妈妈，还有其实还有我的还有一个见证我要分享的，就是说，其实昨天我刚刚收到一个 report，OK，、okay, 这个朋友其实是在我其实他是我第一个先介绍的，就是 DNG 产品的。不过，很可惜啦，他就是没有去加入，在三年前的时候。不过最近因为身体出了状况，所以我就在给他了解到底 DNG， 然后的产品的好处，然后他加入了。他就昨天发了给我的他的那个 report，OK，、okay? 就是九月在还没有参加 DNG 之前跟。11月12号他的 report， 其实他 join 的时候他是在4号开始用产品的 OK， 然后他买了那个 titanium 配套，然后进入4号买产品，单单9天、哦、他就去做一个 report、哦、他的那个 report 你们可以看得到的，就是很多数据都好转、哦、比如说他的 cholesterol， 他的高那个胆固醇，总胆固醇OK， 当然低密度胆固醇还有的，不过已经整体来看是有下降，然后呢就是就是好像它的酸碱度啊也开始好转，还有我看一下啊、哦、有一个、哦、你们看注意看最后一条，就是 antibacterial， 之前它是有 bacteria 的，就是、哦、可能身体有一些微生物啊，然后它就是九天之后、哦、我们是用什么，就是 Yamato 还有 Dicella 还有 Mangosteen这三样，然后就是大量的在九天之内就是看到一个这样的 result， 这个是经过他的批准我才要分享了，因为刚好就是他就是传简讯给我，所以我真的要给现在的会员也好或者是新朋友也好，这些东西都不是我以前看见证的时候可能人家都会说哎呀大家也有可能是假的，可是我可以跟你说这些都是我还有其实很多见证的，只是说我希望看到更好的效果啦，或者 when they are ready then 我们才分享更多咯，所以这个是我对产品的就是说信心、哦、然后现在我也是非常积极的去分享因为真的这个宽病、哦、真的没有人会知道会拉多久，就是可是很感恩公司、哦、就是说也给就是受到宽病因为疫情的影响而失业或者是生意受到影响能够有这样的一个平台、哦、让他们去有一个机会，不管是在健康方面也可以在就是事业方面、哦、至少有一个收入啦，所以我真的是很感恩，就是说公司都会为大众着想了哈，为人群着想，所以对，然后 OK 就是这样子。还有什么 ？OK， 所以现在为什么我会除了在产品会说话之外哈，我觉得有一点也促使我会一直想要去分享的原因就是 Zero Plus。刚开始 launch 的时候，老实说，我也是不以为意的啦。他们分享，没有人会
尤其是消费者哈，当你分享的时候哈，不插的，真的是不插的，所以哈也没有空去插啦。过后啊，就是幸好我的sponsor 一直 follow up， 一直 follow up，OK，、okay? follow up 两三次才真正去看哦，才知道到底发生什么事。因为其实之前还没有 launch DNG 还没有 launch 个 DC 的时候，其实我都知道什么叫做加密货币，什么是区块链，因为自己也是有投资一点点啦，然后在好像那些现在好像比特币啊哈那些比较出名的，所以可是我们进场的时候已经太迟了 ，OK， 价钱已经飞到不懂哪里去了，所以就那个机会哈，其实我是后知后觉了，我在比特币那个区域我是后知后觉，所以我进场的时候太迟了。可是当我真正开始了解这个 DNG 的 Zero Plus 时候，哦，我才发现原来我现在有一个机会哦，可以先知先觉嘞。所以我现在就是也开始哈、哦、看到，当我看到好像我们的 founder 的分享啊 ，CEO 的分享，我开始看到那个公司的前景，因为他们的做法就是说会先上市，然后再把这个DC 哈、哦、之后才上市，这个我觉得是很正确的做法，因为我们现在在这个比就是说好像这个区块链的上市的货币的区域、哦、很多、哦、老实说、哦、真的是空壳，他们主要就是上市然后就是要你们的资金来运转他们的事业的，所以就是他们所谓的 ICO， 所以呢这种公司是非常的危险的、哦、所以如果你没有多余的钱来，我是奉劝你们最好是不要去动啦、哦、我相信也是可能有一些人 也烧到手，不要去碰这种公司，因为你们根本不知道他们是谁来的，然后你们也不知道到底他们以后要干嘛，所以呢我看到 DNG 它的走向呢，就是说他们要先上市，这个是很好的，因为就是说我们如果即使我们去买一个股票的公司啦、哦、我们也是要去看公司的背景啊，公司的产品或者他们的计划，所以我们可以看得到 DNG 这个 group、啊、整个集团是有一个计划的、哦、他们也讲得非常清楚，他们就是要上市了之后才把这个货币立上去，可是有一点他们也做得非常好的，就是让我们会员有机会用这个货币在 EMO， 而且在现在我们都知道、哦、就是说零售业、哦、是、哦、走向低迷的阶段，然后呢现在是互联网的时代，所以大家都在购物、哦、因为我本身在十年前也是有曾经尝试过做进口一批货物啦，然后在那个那个什么在互联网卖的，其实都蛮不错的，十年前，不过就是时机不对，因为那时候的我们讲的 logistic 啊物流方面哦根本没有像现在那么的发达也那么的方便，所以哦我根本就是要囤货在那里，你知道吗？囤货在我的家哦，那些货、啊、真的是啊要我的命啊，然后啊最后我的销售是很好的，其实那时候已经看到就是阿里巴巴成立那时候我可是我就是没有人跟我讲阿里巴巴的存在，不然的话我可能就跟他们一样伟大啊、哦、OK， so 我是觉得就是机遇咯，我没有机会碰到比特币的就是说 launching， 我也没有机会碰到阿里巴巴的 you know 开始，所以我跟两个朋友、哦、这样子、哦、囤货这样子，所以做到很辛苦，最后就关就不要再做，可是就一直看到哇互联网的那个交易越来越蓬勃，然后你说阿里巴巴就出现了，所以当我看到 DNG 有这样的，我就说哇我是那个我终于哦我有机会哦，就是说就是参与这个公司的成长，然后也看到可以看到DC 哦，然后我们是那个 pioneer， 就是说我们可以拥有 DC 而且是免费，所以哦我根本身为一个妈妈，身为一个消费者，身为一个会计师，我们都是很 calculative 的，我们都会算 OK 我买的东西、哦、有没有价值，然后现在这个价值、哦、不只是一倍嘞，不是产品的价值而已嘞，我现在这价值、哦、是我还收到新的免费 DC 嘞，哪里找这个 DC、哦、现在从
开始哈、哦、launch 的时候是一毛美金，现在起了20%，变成一毛二。OK，现在在 DCE Mall 你用它的话是多少倍？多到我不会算了哈、哦，可能你们可以帮我算一下了哈、哦，多少倍就是双倍还给你嘞。所以为什么不要用？为什么不要去买一个 Vitamin C 去见证哈、哦，自己去参与就只买一个 Vitamin C 或者一个 Calcium 去参与，或者是一个小配套，马来西亚270新币120的 VVIP 去参与，然后去看自己去体验 OK， 不要说我讲而已的，我讲的未必、哦、是你们所想要的，可是你们来见证就是一个小小的投资。所以进来你一定、我会讲咯，我会讲说一定会看到效果啦，可是你要相信产品咯啊、可能你从我口中相信啦，可是我是希望也可能也可以给你的健康带来好处。所以这个我们也看到、哦、最近的新闻、哦、看到很多很多现在就是有 asset 的公司，比如说 PayPal Visa 还有 even 新加坡、哦、我们、的政府其实都已经在准备好了， even 我们的大那个什么、DBS 就是发展银行、哦、已经在开始要、进入这个交易平台的、就是说提供就是有货币的人、哦、一个交易平台。所以你可以想象咯，我们是没有办法、哦、摆脱这个趋势的。即使如果今天你说哎呀我还是不懂在讲什么，那么我就跟你说你来 DNG 你听懂它 OK， 那么呢你们就是其中一个先知先觉的人，而不要变成后知后觉啦。哦、等到这个 DC 到时候双倍三倍的时候、哦啊、不要到时候说我们没有讲啦。所以、哦、今天你能够被你的朋友邀请进来，我真的很恭喜你们，真的非常恭喜你们，因为、这种机遇、哦、真的是、很难得啦、哦、所以不管你是以消费者的角度，或者是以那个、就是说想要非房的一个财务自由的角度来做来进来的话，我欢迎你们自己放一个小小投资 OK， 然后自己去体验。OK， 那么所以呢对于那个就是对于一个想要创业的年轻人呢、这个平台你们找对了，因为你们还年轻，你明白吗？好，我10年前我有经历，现在、哦、我老实说、啊、很难、啊、我可以逆龄，可是、哦、我看我还是要 focus more on 我的、family， 因为我当我有 family 之后，我的 focus 还是会比较多在 family。 所以你们还年轻的话呢，进来 OK， 自己去体验，然后、去了解怎么样做这个零成本的创业，因为现在公司只是在两个国家嘛哦、所以还有很多个国家有给你去发挥呀、啊，给你去发挥。OK， 所以这个你看是我们的 EMO， 你都可以用你进来之后、哦、你的每一个消费，今天你买，明天你就会看到 DC、哦、开始还给你。OK， 然后呢，你也可以在 DC EMO 消费的同时、哦、现在是好像OK， 你好像你的新朋友可以用 cash 来消费。然后你呢，如果是那个推荐人 OK， 你也是可以开始、哦、看到那个你就可以所谓我讲套现啦 OK， 你所以前所收的 DC 你可以开始看到钱回来了、哦、所以呢对，所以如果你不明白我在讲什么， please look for your referrer OK、你一定要开你的耳朵听，听清楚，听不懂再听多一次，听三次OK， 再不懂哎 ，OK， 但没有关系，好，我们下次再见，就是这样子啦。好，可是一定要尝试产品啦 ，OK， 一定要尝试产品啊，维他命 C 是一定要的，因为现在好像马国那边都蛮紧张的，然后我也看到好像澳洲啊、韩国也开始又在发起，为什么？因为天气冷了 ，OK。Please 大家就是说保住健康，维他命 C 一定要买，然后calcium 也是要吃咯。然后就是 super fiber， 这三个我都是蛮推荐的啊。最主要的还是三足啦哈，三足16种精华在里面呢，你找不到的，你找不到哈、哦。可以这样子外面买果汁哈、哦，新币都要4块钱2粒水果而已哈、哦。
然后你可以十六种水果全部在一小条啊，你还在等什么？所以哈、哦，天气凉了，喝多一点山竹哦，补充自己的提高自己的抵抗力咯。嗯，然后对，所以这个是一个就是跟你讲说，你知道什么是机会吗？所以你今天有机会来到这里，一定是有它的原因。OK， 不要放过了，也不要错过。不管你能够就是说你觉得你能够投资多少，你要记得，你永远都是投资在健康的，因为公司给的这些福利哦，对我来讲哦是多余的嘞，因为哦。对我来讲，健康才是重要的，才是金钱的来源，不是那个所谓的福利啦。对我来讲，那个方面对我来讲不是很重要，因为我有健康之后，我看到我妈妈健康，我不用花很多医药费，你知道吗？然后，还有我的孩子，我也可以从好像，因为我每次上 Zoom 哈、哦，这公司哈、哦，好像每次的 Zoom 哈、哦，很多都是营养师来讲的。所以我从他们的口中我也是学到很多营养知识，我可以把这个营养知识传达给我的就是下一代、哦、大家都知道了 CBE period 或者我们讲 MCO period、哦、大家都肥了，为什么？因为就是不懂营养。所以这个平台呢，你可以认识什么是营养，就是要去听公司的营养师所解释的、哦、你听懂了呢，你就懂得怎么样去用产品来照顾你自己，不只是你自己，也照顾你的下一代，复制正确的营养理念、啊、明白吗？然后、也确保就是他们不会被病毒感染、哦、这个还有可以保住健康啦、哦、这个是 我非常、就是说在意的一点、哦、就是保护我们的下一代了、哦嗯、然后下一个我要说什么啊、OK， so 公司的十大奖金，如果你今天想要、哦、或者是很像我这样、哦、你开始想要说 share 这个、这个平台啊给你的朋友的话，不妨去认识一下我们公司的十大奖金是什么、哦啊、老实说、哦、双轨制度是我非常喜欢的制度，我看过很多其他制度，也知道他们的优缺点，可是公司真的是很慷慨的，其实就是很简单的 sharing， 你就是就像 Miss Per 讲的、哦、是不是 Miss Per 讲喝茶、哦啊、喝咖啡、哦、你们讲的话我都有记住的，因为、啊、你们也是我的 power， OK， 因为我一个人 我、啊、在 BPP 之前、啊、都是我一个人的嘞，我觉得很孤单、啊、所以我现在看到很多 Singaporean OK 或者住在新加坡的领袖 Yes， 终于有人陪着我了 OK， 所以、啊、加油 OK，可能你可能是马国，然后你是留在异乡，没关系的，我们就是一家人 OK， 你孤单就来 Zoom 看看，然后 OK 激励，然后去做你的事业，你在哪里都可以做事业，你不一定要在马国的吗？你在马国可以做新加坡，新加坡可以做马国，所以是、非常的，所以这个平台的好处就在这里了，这个就是的、传销的力量啦、哦、大家都互相的、鼓励跟支持，所以呢总结就是说千里之行始于足下，我觉得我们不要只是单单把你要开始的那一步、哦、只是往前那方面看，你要记得咯，健康没有健康就、有再多的金钱都没有用的，这个是我非常我的一个 principle， 真的，因为我看了太多，我参加太多的公司，也看过太多的所谓分享啦，就是他们都说哈，哎，有钱没得花，有的钱就是他们做这种 pattern 啊，有钱没得花，然后那个钱藏在枕头下面的那种 pattern， 所以在呀，我真的是很觉得哈，从健康出发，然后认识制度，认识就是说公司，然后勇于分享 ，OK， 然后你就问你自己，你要爬得多高，你要走得多远，好，跟这个公司，我是希望这公司今年现在十年，我希望还有更多的十年，不只是能够，我不是只是靠我的力量的，其实也是大家的力量哈，把这个健康的理念哈一起带入这个整个社会，而且是正确的健康理念，就是这样子，
谢谢大家。OK，好，我们再一次谢谢我们的 Grace，来给 Grace 一个掌声一下，谢谢。好，谢谢 Grace，让我把这个转过来这边哈。好，我们再一次的谢谢给 Grace 一个掌声一下哈。好，我们镜头来我这边哦，所以呢，我们谢谢来自新加坡的 Grace 呢，又一度的在我们的 Zoom、我们的 Facebook 跟我们一起做这个分享，OK？所以希望大家呢可以看得到他所带出来的信息的。那对他来说呢，照顾个人和他家人、他身边的朋友的健康呢，这是固然是非常重要的。所以呢，这个也印证了我们药厂的这样40年来的一个理念，要把好的产品、对的产品，那么带给每一个人。OK，希望说呢有一个健康的体魄，尤其是现在这个时候呢是非常非常重要的啊。那么他刚有提到呢，就是先知先觉、后知后觉这句话呢非常重要。他错过了以前可能几个平台或几个比特币的一个年代。那么可能这里呢还有很多人不了解什么叫做数字货币，或者什么叫做区块链，可能这些字眼呢对你来说是非常非常陌生的。这个就跟我们在2、3年前呢，当我们说要去 launch 这个东西的时候，Euro Plus，我们也是非常陌生的。但是我们要用最快的方法去跟得上这个我们说趋势跟潮流。那么你需要去了解一下，刚才 Grace 的 slide 里面呢，有一张是马来西亚、新加坡很多不同国家政府也好，私人企业都好，他们都在进一步的要推向那个我们说 blockchain 跟 cryptocurrency 的那个方向，所以刚才他有提到是先知先觉、后知后觉哦，看你要成为哪一种人，这两种人都不错，先知先觉有他的好，后知后觉也有，你千万不要做不知不觉那一个，知道吗？不知不觉那个就有点麻木了哈，所以我们说先知先觉当然是最好，后知后觉的，那么你如果说今天你觉得你是后知后觉的，还不是，明白吗？你还不是，因为整个大蓝图我们 DMG 呢有6年。今年是我们的第3年，也是非常关键的一年，走了一半，还有一半的路，明白吧？还有一半的路。那么这一半的路呢，我们也希望各位呢，可以跟我们一起的去实现它，一起跟我们走到终点啊。那么最重要的就是说，看大家呢，要用多长的时间呢，来把握得住这个 DC。所以刚才我们讲了 DC 呢，非常非常的怎么讲呢？刚才Grace 在提这 DC 的时候呢，也非常的那个兴奋，那个脸有没有？因为什么呢？因为这个 DC，当他们拿到的时候，他们不是用买的哈，你们拿到的 DC 是公司奖励的。那么在2年前呢，那个 DC 呢，你可以看到它的价值跟现在的价值，你可以看到在 DC 一末，如果你有用的话，那个价值呢是翻倍的，OK，价值是翻倍的。所以我们讲说，哎，很多人在 PM 我，OK，很多人在 PM 我，好，OK，所以大家听到我声音吗？可以吗？可以了哈，哎，非常好。所以继续的去做分享哈，在这个 Facebook 里面去做分享，我们后半段的，那么后半段呢？由我来跟大家主持，在这边我们再一次的谢谢我们的 Grace 帮我们带来这么精彩的分享，给 Grace 一个掌声一下好不好？嗯哼，啊，谢缓谢缓谢的手指，Michael。头，刚才哦，啊，不好意思啊，插进来啊。刚啊，才哦，可以，我不是问他们哦，到底就是说对，我的不同在哪里啊？你们有没有看到啊？因为你们可能没有办法放在 everyone chat 啦。不过有些人有跟我讲，OK，谢谢谢谢 GG private 我。OK，我要讲的是哦，其实你没有注意到这个，其实这个是我第三次来到 DNG 的 Zoom 啦，之前我都是遮脸的，你知道吗？头发放下来遮脸，可是现在我不怕遮，因为为什么要遮脸？因为脸大嘛，然后很肿啊，然后呢，可是现在哦，我不敢，我不怕了嘞，我不怕绑起来嘞，为什么？我看到我的脸比较尖，这是我自己的感觉啦。然后因为哈，我用了这个。你们知道这个是什么吗？OK，这个就是公司的新产品。其实我不是一个 skincare 的人，我比较就是说相信体内到体外的那种所谓的内在美啦。可是哦，我开始用这个公司的整个系列产品系列啦。OK，真的是很不错咯。你看，就是尖的，会尖的。OK，所以嘞你们喜欢护肤品的人。找你们的介绍朋友，问他们怎样弄尖。我是一个大脸婆来的，OK？改次有机会我给你看我的大脸所以现在我是不敢，我是就是说很有自信的去呈现我的脸，就是你看会比较尖的，是不是啊？因为看不到他们的反应，OK？所以我是希望有一点点反应啦。因为我不想说这个是我自己的错觉咯，我是希望有一个人。有人帮我见证嘛？我不知道还会不会继续见下去啦。OK，
我没有去拉的哈，我不拉的哈，这些都是产品自己会说话的。OK， 就是这样子啦，谢谢大家。好，谢谢。OK， 那么听阿贵这样讲过呢，我发现到我以后要留长头发，你知道吗？就是如果我的脸也突然间肿起来的话，我可以遮我的脸一下哦。我们不要，千万不要，你们不要。所以我刚刚才学到了一个特技，原来头发可以遮脸大。这是女人的秘密，你不知道啊？这是女人的秘密来的，你不知道吗？这个是女人会做的事情。你看到我们头发这样子遮，就是脸哈、哦，不是水肿，就是肿，就是太大了，要遮了。你不懂吗？所以 OK 啦，所以我们说我们的新系列的这个 Deep Bella 跟 Deep Blanca 系列可以带来很多很多的那个效果。所以你不要忘记，等一下我会提到。哦、我们也是在收集这个美容产品的见证的 ，OK？ 所以真的，我本身也是有用哈。刚才 Agnes 有问我，还没有开始之前问我有没有用，其实我有用 ，OK？ 那么我也发现到了，真的在一般的那个鱼尾纹，然后那么那些尤其是斑点，那个效果非常快。哦，上了年纪，斑点开始有一点点，那个是很正常的。但是你要先知先觉，对我们不要后知后觉，因为再降下去呢，我的皮肤就不知不觉的，有没有？不知不觉老了，所以。先知先觉 ，OK， 好，我们往下看我的 slide 好不好 ？OK， 来，我们看一下，好 ，All right，OK，、okay, 那么刚才我们听了 Agnes 帮我们做一个分享，非常非常棒的分享。那么接下来呢，有几个消息跟大家讲的，比如说刚才 Agnes 有提到说我们的这个 DC 终于可以提现了，对不对？就是以前2018年你开始收的 DC 可以提现了。怎么样的一个方法呢？这里就有一个方法给大家，叫做 double value cash out 的，就是说现在的 DC 呢，如果你可以把它提现出来的话，是双倍的价值的，也就是说你的财富是 double up。那我们再看一下，这个呢也是我们公司想对大家带来一个又一个呢提升这个收入的一个机会。如果你手上有 DC 的，各位，我们的公司的这个有一个连接给你，大家是会员 DNG Worldwide 的会员的话，都会有这个连接。那么这个连接你拿了过呢，你发给你很多的朋友，当他们在用你的连接来买东西的时候，比如说你发给10个朋友，每一个人都有消费，那么加起来总共是2000块的时候呢，如果你手上有足够的 DC， 你想把它体现出来的话，那么这个2000块他们所消费里面的最高 50%， 也就是1000块呢，可以从你的 purchase bonus 体现出来，直接到你的 e-bonus 去的，就这么轻松简单的体现出来。那么这个1000块呢，其实真正公司奖励给你的才500块，因为等提现出来它可以 double up、当然详情呢你要去问一问带你来的朋友，好不好？ OK， 好，那么刚才说到连接去哪里拿呢，这几天呢我收到很多的电话 WhatsApp 打电话给我，问我那个连接在哪里。很简单的，你用电话也可以，用电脑都可以，进去你自己的 personal member page， 你自己会员的那个 member page， 你进去里面过后呢，你下面有一个 button 看到吗？ click to copy 那边啊，那么你 click 啊，那么他就把你的这个连接 copy 了，那么你再发在你的朋友圈啊、微信啊、你的 WhatsApp 啊、Facebook 都好。那么有人 click 进去过后呢，就会看到很多产品。当他 add cart， 他要按那个产品进去里面的时候呢，就会跑出这一面，这一面就会叫你的朋友呢写下他的名字、电话、email， 然后做一个简单的 sign up。这样子一 sign up 呢，你的朋友马上呢就变成了你的伙伴。在你的组织里面，在 DC EMO 的组织里面变成你的伙伴，那么他就可以用会员价呢来购买我们的这个产品，在 DC EMO 里面的产品。 OK， 那么他的 email 一定要对啊， email 跟电话一定要对，因为我们都会送 email 给你，拿你自己的 member code 跟 password， 然后你的电话要对，因为我们会有一个 message 欢迎你加入我们的 DC EMO 的一个 message 给你的啊。那么你买这个产品有什么好处呢？对，有什么好处？身为 DC EMO 的会员呢，你可以用会员价来买，第一点。第二点，无论你买什么产品都可以开始像我们 Agnes 所讲的，用一点点的钱就可以看到那个参与感，就是你用一点点的钱你就可以买到一个很棒的产品自己销用服用之外呢，你也可以拿到 100% 的 DC 奖励，也就是说无论刚才 Agnes 所讲的维他命 C、 Calcium 这些呢，你都可以在 DC EMO 里面找得到，包括刚才我讲的叶绿素也可以在 Crawfield 也可以在里面找得到，你一买就可以成为我们的会员，对不对？那么呢又可以拿回 100% 的这个 DC 奖励就开始参与了我们整个 Zero Plus 整个 DNG Worldwide DC 的这个版图在里面。当然可以用 iPay Plus Spark Credit Card 来在 DC EMO 里面做购买啦。而且呢我们也是到明年3月31号呢，所有的新加入会员跟会员呢，
你如果100%用现金在这个 DC Emo 里面购买的话，你是可以100%拿到 DC 的优惠的。啊，为什么这样子讲？因为大家都懂的，如果是之前的话，这个 promotion 还没有开始走的话呢，大家要享受到这个100%的 DC 奖励的话，你一定要做最少10%的 DC 来做购买的。OK，好，把握黄金时机，分享越多，推荐的越多呢，收入越多，尽量把你的链接呢发出去，让更多人呢可以趁这个时候啊，可以让你更容易的推荐，那么吸引更多的朋友呢进来我们 DC Emo 里面看看我们的这个产品，还有最重要就是累积他们要的这个 DC 啊。好，那么如果你想加入我们的整个这个会员制的话呢，在 VVIP 270就是新币的话呢，120块就可以加入我们这个配套，那么加入我们这个会员啊，那么10203980119，这个我们的配套只有4个配套啊，这个4个阶级，这个4个阶级，当然了，你要开始一个国际生意的话，270就可以了。当然，如果你问我，哎，麦克这样多配套，我不会选。我应该要买什么配套最多人买的、最受欢迎的？各位，跟你介绍一下，我们的 Go 3980呢是最多人进场用这个配套的，因为它可以多获得呢超过这个价值300块的产品在那边啊。最重要的全免哈、啊，各位，我们的邮费全免，那么全部呢配套有100% DC 奖励也是全免啊，这样的意思。OK，来我们看一下这个配套呢是西马的，那么我们有东马的配套也是包邮的。新加坡有新加坡的配套，也是包邮的。OK，好，这个 CMCO 要不要来个挑战啊？各位朋友应该非常熟悉了。最近的1个月里面呢，我们一直在各位挑战这个东西，因为 CMCO 嘛，我们就来 challenge 大家一下，90天的挑战，肯定看见不一样的自己。有没有人嫌自己有点肚腩的？有没有人说自己本来有便秘的？有没有人嫌说这个脸好像刚才阿 Grace 讲他的脸本来是很大大包脸的，今天要尖一点那个脸？可以呀、啊，我们来做个挑战。那么我们公司呢，也跟大家 filter 了一些配套出来。那么这些配套呢，就分成3个 category 啊。这个是细胞抗氧系列，它可以针对我们的淋巴排毒，增强免疫力，还有效的可以去帮我们防癌的。各位，Mangosteen、Dicella 跟 Belamor 是我们公司的主打产品。我们把这3个产品呢建议给大家啊。Belamor 一罐600 ml 的，1000多块一罐的，各位。那么 Mangosteen 30条的7盒，Dicella 30条的5盒。这边加起来差不多5000块的产品呢，今天介绍给你，用个金 Go 了啊，金级别的啊，那个阶级 Go 来介绍给你，3980不到4000块，各位可以拿到这个配套，OK，便宜的差不多整1000出块。然后我们再看一下，那么第二个配套呢，就是刚才我们说啊，Grace 有提到的，里面有我们的这个 Di Bella 系列跟 Di Blanca 系列的，他拿的那个金蛋，看到吗？一粒金色的，也是在我们这个 Di Beauty 系列里面的其中一个产品，里面有这个。Black Caviar 的啊，黑鱼子酱。好，那么里面有什么呢？里面有这个6支的 DBD 一 set，另加 Glancer 一支，Toner 一支，Mangosteen 有6盒，Divitara 呢有3盒的，原价要接近5500。那么今天呢也是一样用3980的介绍给各位，肯定看到效果了。各位这些搭配呢，我们是精心挑选、收集了和 filter 了很多人的见证，那么知道他们怎么样用。所以这边呢，我们的营养师 Angel 也跟大家。分享了那个指示 dosage 和怎样去用。再接下来一套东西呢，是排油减脂的系列，它可以有效的帮我们瘦身、降低三高哦，就是胆固醇、血压高跟糖尿，那么可以帮我们降低三高和预防这个血管硬化。那么整套呢，我们有 Belamor 一支啦，Mangosteen 7盒，Divitara 5盒，Yamadogram 4盒。OK，那么这整套呢，你可以看到5000块的产品也是一样，3980呢，大家可以拿到哦。好，那么这个以上我所讲的配套的价格跟配套的内容呢，它的 item 呢是根据西马的配套。那么如果东马的朋友呢，产品会拿多一点点哈，西马的也是啊，那个新加坡的也是一样，大家去研究一下哈，每个地方新加坡、西马跟东马的 package 呢有点不一样的哈，大家去研究一下。所以90天的挑战呢，挑战过后什么叫挑战啊？各位很多人问我啊，可以参与吗？谁可以参与？谁都可以参与，那么只要是你是跟着我们公司的这个方法去吃、去喝、去查的话，肯定看到效果。OK，那么你看到效果后，你要怎样做？当然，你是有照片的话是最好，before after，或者像 Agris 的一个见证，有那个 before after 的 lab test report，那个是最棒的，有没有？所以呢，你交给我们，那么我们审核过后呢，我们营养师会打电话给你。过后我们就会送你一些产品，送你一些礼品，OK？看你的见证可以帮到更多的人，好不好？所以呢，你值得拥有最强的健康、最美的肌肤啦，这是西马价格。
那么在11月11号呢，我们正式的 launch 就是 launch 到现在应该是没有几天，但是那个效果非常好。那么各位记得，我接下来要讲的东西呢，全马只有200套，包括东马哈，全马只有200套。那么据我所知呢，第一天11月11号呢，我们去了90套，OK 是非常非常快的那个速度。双十一全世界哪里速度都是快的，手脚快哈。OK，好，我们看一下西马的配套，这三 set 你随便选一 set。我们另外送你五盒的 Livi Dada，价值840块的。OK，这每一箱呢，其实每一箱你都省了差不多整1000块的。这边再送你一个价值840的话呢，你省超过1000多块的一个产品。所以你可以用一样的价钱获得更多的产品，那么吃得更多，吃得更快，那么你可以看到那个效果就更明显，好不好？那么如果说你要成为我们公司的 Titanium 的话呢，各位你可以看到一二三这三个配套，我们帮你 preset 好。这三个配套呢，你可以另外获得15盒的 Livi Dada 跟一支的 Belamo，我做一个数学很简单的给大家，这三 set 3980，你买起来的话，西马的配套是11940，11940不到12000，但是你整套拿回去的产品，包括 Livi Dada 15盒，跟包括这个 Belamo 一支呢，是接近20000的产品带回去的，所以这边呢，大家可以看到呢，不到12000，你可以拿到差不多20000的产品拿回去，OK，所以这个是非常非常值得，跟非常非常划算的一个配套。而且呢，基本上来定量的话，你可以试到不一样的产品在里面，不一样不一样的配套。而且如果说你要来做这个生意，做这个企业的这一套，我相信呢，非常适合大家呢去想象去考虑的。但是手脚要快，还是那句话，我们全部只有200套。如果有新加坡的朋友，今天有没有新加坡的朋友上来？有没有？所以这边呢，给大家看一下我们新加坡的配套。所以新加坡的话呢，你可以 screenshot 这个下来，这是给新加坡的，也是一样。购物的话呢，任选一套，我们有多送五盒的 Livi Dada，价值新币340块的啊。那么内容呢，每一套的购物是不一样的。那么这个是 Titanium for Singapore，新加坡的。那么一样，你也是可以跟马来西亚一样的拿到15盒的 Livi Dada，一盒一罐的这个 Belamo 的啊。那么呢，你只给4800新币，可以拿回8500多的产品啊。这边快要接近一倍了，没有，快要接近一倍，所以大家呢可以去注意一下，新加坡跟马来西亚的配套有点不一样的啊。OK，好，那么为什么现在要开始呢？各位再提一次，11月11号到11月30号，刚才以上的那个90天的挑战的配套三套，我们只有200套 in total 啊。Whichever come first，either 11月30号或者是200套先卖完啊。所以呢，200套是很少的了啊，所以你要快。因为我们呢，因为这个半个礼拜啊，我们很多人也是开始在做工。我们这样讲，就是在网上购买订购啊，所以明天拜一开工过呢，我们就开始陆续在送了。OK，好，那么为什么 YDC 的好处跟以后的价值呢？趋势潮流，我们说刚才 Grace 跟我呢跟大家分享了，最重要的是心动不如行动。How much DC do you want？哈，每一个人心目中有一把尺。OK，那么这个 DC 你要多少？我不知道，但是以 Grace 的讲法，先知先觉是很重要的啊，不要做后知后觉那一个。所以呢，能的话，趁 DC 的价值最低的时候，还是免费的时候，公司送你，你要拿，明白吗？公司送你，你要拿，你问我拿多少，有多少你拿多少，怎么样拿？你问你的上限，好吧？这个是重点啊。OK，那么公司呢有很多的活动呢给大家来配合的，像刚才 Agnes 这样子用了过那个脸小有没有脸尖？那么脸尖脸小不用再用头发遮住你的脸的啊，这种呢，我们非常需要你的见证，OK，Agnes，听到吗？包括你的见证，所以呢，在公司这边你可以去我们的 Facebook，那么我们有 post 这些资料跟一些细节，大家可以去那边了解一下。我们现在有两个 campaign 在走着的，一个是 DBD 系列的见证大募集，有10000块的这个产品等着大家来赢取的啊，怎么样赢？你去那边看，你去 Facebook 里面看。再来呢，我们有一个 like and share campaign 的，就是说大家可以把我们的美容产品呢，跟你的日常生活啦，做一个照片，那么在你的 social media 上面呢去 share，那么拿到更多的 like，可以来参加我们这个 campaign，也有10000块的产品给大家去玩的，OK？所以看到吗？我们这边有两个10000块的产品给大家去玩的，那么今晚还有一个 Zoom in for cash，也是10000块的给大家去参与的。所以公司呢有很多不一样不一样的活动，让大家来借力，让大家来传，那么给大家去玩的，好不好？那么你要了解更多详细我们的资料的话呢，dngworldwide.com 我们的 website，那么我们的 YouTube dngworldwide 沈良伯翰，那么我们的 Facebook dngww，我们的 Instagram dngworldwide，你可以去找相关的资料。我们每一天
都有 post 一些相关的一些up to date 的一些资料给大家的 ，OK。那么重点呢，就是每一个星期二、星期四、礼拜天都会有 Zoom 跟 Facebook 跟大家见面。那么这个星期二呢，我们的 Zoom ID 也是一样，然后呢会 Facebook 直播，我们的马来同事这个 Elisa 呢会跟大家用马来语来做这个分享的。所以你有马来朋友的话，马来同胞的，要了解我们的 DNG， 要了解 Zero Plus 跟 Zoom 的话这个 DC 的话呢，我们非常欢迎你们把等下我们会发出去的这个连接 message send 出去给大家，好不好 ？DNG and Zero Plus in Bahasa Malaysia， 那么大家可以去传出去一下。好了 ，Stay safe, Stay strong, Stay healthy。今天看到那个数据呢，也是连续几天四位数。那么尤其是我们西马、中马的朋友雪兰莪，那么吉隆坡、芙蓉那一带的这几天的那个人数相当厉害。所以我们在这边再一次介绍给各位。在我们的 DC Emo 里面呢，我们有 Dyna 的这个 hand sanitizer 非常棒的一个 hand sanitizer， 快干，没有香精，很好的酒精。那么最重要的用了过手呢，当然了很舒服那么 compare 跟外面的当然是一样，就是99.98%呢可以杀去等一样的75%的 alcohol 一样，重点是医用级的pharma grade，OK，所以介绍给各位好不好？好 ，Zoom in for cash， 总奖金在10000的。今天我们现在来玩一个游戏。在 Facebook 的朋友 like and share comment， like and share comment， 好不好？那么在Zoom 这边的朋友呢，我马上来进行今晚最重要的环节，好不好 ？Zoom in for cash， 让大家来报名一下。我有2分钟的时间给你。今天的问题听好来 ，DNG Worldwide 的主打产品是什么 ？What is our DNG features product？ 也是我们最好卖的产品。一 ，Mangosteen juice， 山柱果汁。二Apple juice， Apple juice， OK， 所以呢，目前的走势可以跟大家报告，现在数目来的相当快，大家的手指呢非常的快，有没有？去到200个人了 ，OK， 我们这300多全部去按，今天没有人按错答案，全部人按对的答案，有没有？对了，就是这个答案按对了，尽量按，尽量按，一人只能够按一次，不要按错，按错就没有的参与我们的Zoom Podcast，OK。Okay？然后在我们的 Facebook 的朋友呢，大家可以 comment 一下啦，我们 I love mangosteen 啊 ，DNG mangosteen 啊等等啊，有没有 ？OK， 我们有2分钟，还有1分钟的时间呢，给大家来参与的。所以为什么参与这个呢？各位跟你讲一下哈，我们整个11月25号到11月尾呢，我们都会给每一期的朋友玩这个游戏哈，然后呢就把你们的名单全部抄下来过后，这个月过后呢，12月头我们将会抽出45位。OK， 45位的这个幸运得主呢，都会获得这个现金奖的100跟200现金奖。那么在从这个45位里面呢，在十二月的第二个礼拜，只从这45位里面再抽出6位那个会在现场抽大家在玩一个游戏，现场这个6位，但是你一定要在现场那么这6位里面呢，高达最高可以拿到1000块的现金奖的 ，OK， 好不好？所以呢，来听众有的看有的听有没有？那么现在有的拿 ，OK， 所以把这个机会呢，把这个好消息呢，跟我们的朋友去分享一下。最后的10秒，今天非常棒，没有人答错答案，答错了等下给我抓出去，有没有？给我关门抓出去 ，OK， 好，2分钟，好，马上关掉 ，OK， 好的，谢谢各位，谢谢各位的参与。我也看到有一些人还没有按可能是不会按，因为很简单的用手按而已 ，Right。所以呢，10点，所以刚才我们讲好，每一个 Zoom 呢，我们拜二、拜四礼拜都是用1.5小时的左右的时间，8:30开始，然后准时的，我们是10点结束，现在也要结束今晚的 Zoom。那么我们再来 flashback 一下刚才我们的 Grace 跟我们分享什么？他跟我们分享了，他以一个专业的角度，那么无论你多专业都好，遇到金融风暴、经济不好，无论你在马国，就是马来西亚或者新加坡，都会遇到裁员这个问题。今天的 Grace 呢是遇过2次裁员的问题，那么他遇到 DNG Worldwide 一开始是由产品而接触我们，产品会说话，他本身他的家人甚至他的朋友同事都已经印证了这个产品会说话，我们的产品绝对绝对你可以放心，产品效果非常的快 ，OK， 重点来了，他由一个产品的消费者怎么样变成消费商 prosumer， 看到了我们的 Zero Plus， 看到了我们的 DC， 对不对？从这边呢，他自己 convert 去消费商，所以今天的你还没有进来的不用紧，可以去看看我们的产品，看看我们的制度。我不懂你是想了解什么，但是如果你开始服用我们产品的，
开始再深一步的去了解我们的整个 marketing plan， 我们的十大奖金，我们的 Zero Plus， 我们的 DC， 因为我们的 DC 呢真的吸引了很多很多来自不同地方的朋友一起来参与，我们想要一起来见证我们的 DC 的成长。最重要，在见证的过程，你自己本身有多，你本身的手上有多少。如果你只是见证的话呢，在旁边看的话，手上没有的话呢，那个是很可怜的，明白吗？所以呢，在见证的过程，有的收多少你收，消费者你可以收，消费商你收的更多。相信我，真正消费商收的那个是 infinity 的 amount， 没有一个限制的。你不要问我说可以收多少，或者应该收多少，给你一句话，先知先觉，有多少你收多少，好不好？OK， 公司送你的，你不用买啊！你不要听完过后，哎，麦克刚才讲的那个 DC， 我要买多少钱可以买到？我要买多少？没有得买啊 ！DC 在我们公司里面只送不卖，哎，这个真的是哇，讲起来真的是很骄傲，只送不卖，有没有？所以你们手上如果有很多 DC 的，恭喜你，你应该是从消费上面拿回来，或者是说你从我们制度里面拿回来。如果你拿得多 DC 的话，证明你的收入也相当的多，这句话没有骗人的，对不对？You get what you see, OK? 所以呢，非常骄傲，我们 DC 不卖只送，怎么样送你自己来拿，好不好？所以最后再次谢谢各位的时间，十点出头了啊，我们星期二晚上再见，与我的同事呢 ，Elisa， 星期二会跟大家见面。那么还没有完之前呢，我们来送出今晚的气氛奖项啊，因为我要看一下那个人数有多少，所以我才讲这句话。很多人都在等着我们 Lucky Draw 了，好，我们来 announce 一下今晚的 Lucky Draw 好不好？来恭喜我们的气味得主，我们来看一下今天的气味得主是谁，我们送出几份产品、OK? 好，我们的 Body Wash Irene Kim， 我们的 Hair Wash 坑萧元，我们的 Divitara 的 Robert Lin， 我们的 Mangosteen Dan Soim， Dollamo 40 Gram 梁天津、梁天津，然后呢还有谁 Facial Cleanser D00 我们的 donor 三金燕 ，OK， 那么下面呢，给你一个我们 Angel 的电话。那么明天三点之前呢，或者现在你就可以联络我们的 Angel， 你 WhatsApp 他也可以，你 message 他也可以，有没有啊？然后呢，你要 call 他的话，明天再 call 了哈。那么跟他安排什么？你要跟他安排你的名字啦，你的电话当然啦，那么你的地址啦，有没有？因为他要寄这个产品给你。如果是 member 的话呢，我们要你的 member ID 啦，如果不是 member 的话，没关系，好不好？今天过后呢，你就可以加入我们了，从 DC Emo 都可以，有没有？你 join DC Emo 也是我们 member 啦，所以很简单的，如果你还不是会员的话，现在应该你的上线或者你的朋友应该有 send 一个 link 给你的，不然的话你是进不了今天的，对不对？那么如果你的上线是有把他自己的连接放在这个 link 里面，那个 message 里面的话更好，对不对？你直接可以看到两个 link， 一个是进来 DNG 的 Zoom 的 link， 一个可以进入他的 DC Emo 的那个 link， 看看我们 DC Emo 里面有什么产品啊。所以在座的领袖伙伴，各位朋友们，如果你想拿我们的这个连接，那么去place in 自己的这个 DC Emo link 的话也可以的，明白吗？所以大家去做这动作，好不好？所以谢谢各位领袖的配合，谢谢各位伙伴的出席，谢谢各位的捧场。那么再一次的，我们的DNG Zoom 顺利的完成，那么今天的人数呢也非常非常的多哦。那么再一次谢谢我们在 Facebook 的朋友踊跃的参加，刚才看到很多人在那边 like 啦、comment 啊等等，好不好？Facebook 朋友，我们再见，拜拜。好，那么 DNG Zoom 的朋友呢，我们也以一首歌，我们来结束今晚我们的这个 Zoom 好不好？